各位，您收听的是 RFI 法国国际广播电台。接下来，请您收听由安东尼主持的今日要闻解说。各位好，我是安东尼，欢迎收听要闻解说。美国在线社交平台和微博客服务公司推特1月8号永久性地封锁了总统特朗普的推特账号。推特的理由是，已经在推特上出现大量武装抗议的计划，包括阴谋在2021年1月17日第二次袭击美国国会、袭击美国州议会的计划。推特说，经过对最近特朗普账号里的推文以及这些推文的背景仔细研究之后，考虑到再次煽动暴力的危险，推特决定永久性的吊销特朗普的账户。推特表示，由于这个星期发生的恶性事件，星期三推特清楚地表态，如果再次违反推特规定，将有可能导致特朗普被永久性的吊销账户。在推特关闭特朗普的个人账户之后，特朗普迅速通过他的美国总统账户做了反应。特朗普说，推特在封锁言论自由方面走得越来越远。今晚，推特的员工与民主党人和激进左派人士串通一气，把我的账户从他们的平台上撤了下来，要让我说不出话来，让你们投我票的7500万伟大的爱国者们说不出话来。特朗普在推文中说，推特有可能是私营公司，但是如果没有政府的230法条，他们可能也没有办法长久地生存下去。特朗普说，他预言这一幕会出现的，已经和其他网站取得联系，很快会发表重大公告。特朗普说，正在研究怎么样很快开办自己的平台。他说，我们不会接受沉默。推特不是言论自由的平台，他们只是宣传极左思想的平台。那些世界上最下流的人可以到他们那里想说什么就说什么。可是特朗普的推文刚刚发表就被推特删除了，推特甚至终止了特朗普的竞选团队的账号。星期五晚间，特朗普竞选团队的数字媒介主任 Gary Kobe 把自己的推特账号的名字改为特朗普，结果账户也被推特吊销。在星期三，特朗普的支持者对美国国会进行暴力冲击以后，推特受到越来越大的压力，因为推特是特朗普最喜欢用的沟通平台。通过推特，特朗普和他的9000万推友分享他毫无证据支持的有关选举舞弊的说辞。当美国国会准备认证民主党人拜登胜选的时候，特朗普敦促成千上万的支持者去美国国会示威，结果造成混乱，示威者冲进美国国会大楼，迫使参议院和众议院里的人紧急撤离。在特朗普支持者冲击美国国会的过程中，5人死亡，包括1名国会警察。美国众议院的民主党议员们目前正在准备弹劾特朗普的文案，预计将在1月11日星期一提交，下星期之内在美国众议院表决，之后弹劾案会送到美国参议院表决。美国参议院好几位共和党参议员对 CNN 说，他们受够了，希望特朗普要么自己辞职，要么通过宪法修正案第25款被罢免，要么通过弹劾案被弹劾。如果特朗普被弹劾，未来他很可能失去从事任何联邦公职的资格。但是美国参议院里另外一部分共和党参议员对弹劾特朗普持反对意见，他们认为拜登反正马上就要就任了，弹劾特朗普的时间太短，再说弹劾特朗普可能会加剧美国人之间的分裂。哈佛大学宪法权威 Lawrence Tribe 教授说，问问世界上70亿人吧，如果对特朗普发推文都不放心，那么凭什么能对他掌握美国核武器密码放心呢？他说，弹劾特朗普的条款需要尽快通过。弹劾书上指控的重大罪行是在全美国人民面前犯下的，煽动暴乱和想要推翻选举结果的犯罪企图，都是有录像为证的。Ipsos 的民调数据显示，现在57%的美国人想要立刻解除特朗普的总统职务。好了，各位，以上听到的是要闻解说，由安东尼编辑主持，感谢收听。文章在最后概述了中欧投资协定的内容。据欧委会执行副主席兼欧盟贸易委员
多布罗夫斯基表示，协定实现了全新水平的互惠，这其实并不是中国之前的方案。协定尤其消除了对众多领域的配额、限制以及对合资的义务要求，同时保留了欧洲在能源、农业、渔业、视听、公共服务等敏感领域的利益。更新的内容还包括了欧盟获得了在环境、气候变化和反对强迫劳动方面要求的保证。欧盟贸易委员表示，坚信与北京的密切合作将会有助于鼓励中国政权兑现承诺。文章写道，与欧委会主席冯德莱恩所说相反，中欧协议内容要比中美第一阶段贸易协定广泛得多。北京已在客观上同意对其商业行为进行重大调整，而欧洲通过筛选机制可以保护自己的敏感行业。协议的欧洲推动者们认为，协议应有助于鼓励北京改变在新疆的做法，减轻对香港、西藏的压制，这毋庸置疑。作者在此如此加注。同时，作者也指出，尽管北京的确有开放的政治目标，但仅涉及企业治理、反腐斗争以及以最可持续的方式接受外国投资，而并不会以任何形式影响其权力的性质，包括司法独立以及与社会的关系等等。同时，北京的改革和开放也与其在南中国海、在台湾海峡的战略雄心无关。听众朋友，以上是法国中国问题网站对中欧完成投资协定谈判的评论，由林兰编播。接下来再请您收听法语教学课。Parlez-vous Paris? C'est parti. Parlez-vous Paris? Ça va, la tête tourne pas trop? Parlez-vous Paris? Bonjour, je m'appelle Luis, j'ai 32 ans, je suis chilien, je suis à Paris pendant 2 ans pour faire un master en affaires internationales. J'aime bien Paris, c'est une ville magnifique, mais quand je suis arrivé, j'ai trouvé les Parisiens pas trop accueillants. Est-ce qu'il y a une possibilité d'appartenir au cercle fermé des Parisiens ou pas? Louis 是来自智利的留学生，他很想走进巴黎人的日常生活。我们此刻就在巴黎6区奥德永小区。on va traverser là. Claude 大后就住在6区，他将是我们的向导。Ça c'est ma fenêtre. Ah oui, vous habitez là? Oui, c'est sympa. 我们走进路易斯居住的小街 Rue Saint-André des Arts。Vous faites vos cours où? Alors mes courses, j'ai fait, oui, en partie dans le quartier, mais ce quartier, dans les 30 dernières années, a beaucoup évolué. Donc les commerçants sont de plus en plus devenus des commerçants de luxe. Mais ici, rue de Bussy, autrefois, il y avait beaucoup de commerçants, il y en a un peu moins. Vous voyez ici, il y a charcuterie, boulangerie, marchand de gâteaux. Alors on trouve encore des commerces traditionnels dans le marché Saint-Germain qui a été reconstruit il n'y a pas très longtemps. Et si vous voulez, on va pouvoir y aller, comme ça vous verrez un autre aspect du quartier. 遗憾的是，这条街原先有很多小食品店，现在都被奢侈品专卖店取代了。不过 Claude 将领我们去逛圣日耳曼市场 Marché Saint-Germain。 Là, on est dans le marché Saint-Germain. Bonjour. Ah, mais on se connaît, nous. Votre tête me dit quelque chose. Je suis le papa de Charlotte, qui était une amie de votre fille. Vous allez bien? Très bien, très bien. Vous venez souvent dans ce marché-là? Alors, je viens de temps en temps. Vous connaissez tout le monde, hein? Bah non. 呵 ，Claude 好像谁都认识啊。他在这个街区已经生活了26年。 Ce marché Saint-Germain, qui a été reconstruit il n'y a pas longtemps, correspond à une très vieille tradition, puisque déjà au Moyen-Âge, il y avait ici un marché très populaire qui correspondait au grand marché du village de Saint-Germain-des-Prés. Et c'était un lieu de fête où tout le monde venait boire, et même les bourgeois venaient s'encanailler ici, etc. 中世纪时，这里就有个集市，人们不但来这里采购，同时也来这里喝酒、参加节庆活动，就连有钱人也跑到这里来跟底层人打成一片桑干奈叶。
Mais cela dit, à l'intérieur de ce marché Saint-Germain, il y a d'autres choses que des produits alimentaires. Il y a une piscine, il y a une salle de sport. C'est là où mon fils prenait des cours de boxe quand il était petit. Il y a une salle de spectacle et les enfants des écoles viennent faire des spectacles à la fin de l'année dans cette salle. Donc ça reste un endroit qui correspond quand même à la vie de quartier. 这是一个室内集市，里面有一间演出大厅 une salle de spectacle 运动馆 des salles de sport。 街区学校会让学生们到这里来上体育课。Pardon, madame, pour vous, c'est quoi un Parisien? Un Parisien, je pense qu'il a la conscience qu'il habite dans un endroit exceptionnel. Il est assez chauvin, je pense. Et puis, il tient beaucoup à son village. Le Parisien, il aime les beaux produits. Voilà, c'est une vie de village, de quartier, et il aime le raffinement. 巴黎人非常喜欢他们的街区和小商家以及他们出售的好产品，他们喜欢营造巴黎 village 乡村巴黎的气氛，那才叫真正的优雅。En général, vous connaissez bien vos voisins? Est-ce qu'il y a des fêtes? Est-ce que vous faites des fêtes ensemble? À l'intérieur des immeubles, il y a la fête des voisins, par exemple, où c'est une occasion pour les gens de se réunir. La fête des voisins, ça a été une invention pour que les gens se parlent. Mais autrefois, les gens se parlaient naturellement. Donc, mais cela dit, oui, il y a des fêtes qui sont organisées au mois de mars, à l'occasion de la journée des poètes. Il va y avoir une journée de la poésie rue Visconti. Il va y avoir quelqu'un qui va jouer de l'orgue de Barbarie et qui va chanter des chansons et qui va faire chanter tous les gens de la rue. 每年开春，人们会在街道上举办一次诗歌节。 街坊邻里每年还会聚会一次，彼此增进沟通，这叫邻里聚会日 la fête des voisins。 En réalité, ce quartier il vit beaucoup maintenant le samedi soir, le vendredi soir. C'est pas tout à fait le quartier latin, mais c'est à côté du quartier latin. Donc il y a beaucoup d'étudiants qui viennent, il y a beaucoup de gens qui viennent en touriste dans le quartier Saint-Germain-des-Prés parce que c'est traditionnellement un quartier qui est sympathique, qui est beau, où il y a beaucoup d'animation. Donc il y a plein d'occasions de rencontres pour vous. 这里离著名的学院区也叫拉丁区只一步之遥，所以这里的周末夜生活十分活跃。路易斯大可利用这个机会结交巴黎人。Merci beaucoup, Claude. J'ai été absolument ravi et j'espère que grâce à ces petits conseils, vous allez de mieux en mieux vous intégrer dans Paris avec tous les Parisiens qui sont très sympathiques, comme je vous l'ai dit. Je vous remercie. Allez, au revoir. Au revoir, merci. Au revoir. 各位听众，大家好。新年伊始，国内社交平台的热搜议题似乎执意要戳破习近平努力营造的小康梦。就在2021年新年钟声敲响后不久，一名就职于拼多多的23岁新疆籍女员工深夜加班后倒地猝死。消息传出后，知乎热门问题随即发问：如何看待网传拼多多员工加班猝死一事？拼多多需要承担哪些责任？拼多多的官方回复是：你们看看底层的人民，哪一个不是用命换钱？我一直不以为是资本的问题，而是这个社会的问题。这是一个用命拼的时代，你可以选择安逸的日子，但你就要选择安逸带来的后果。人是可以控制自己的努力的，我们都可以。正是这段文字在社交平台引爆关于用命换钱是否正当的大讨论。伴随着讨论，网民们纷纷在朋友圈晒出底层民众在习近平小康美景中用命换钱的现实场景。比如一位网友发朋友圈说，今晚去广州天河体育中心散步，又见到那些露宿街头的人，原以为他们是骑行者，住不起旅馆，在此凑合聊天，得知是从北方来此打工者。问他们打什么工，回答是夜里11点以后帮人搬运东西。问为什么不早点去搬，回答是有城管抢3轮车并打人，有时还抢钱。11点以后城管都下班了，才比较安全。然后他们大骂城管比土匪还坏。
问他们吃饭怎么解决，回答是用酒精炉自己做点儿。怎么洗澡，他们指了指不远处的自来水管。今晚亲见广州的露宿街头者，大冬天在寒风中用浇花的自来水洗身。另有网友发帖说，很多人问我对拼多多女孩之死怎么看，一言以蔽之，有钱任性的人很多，无钱认命的人更多。事实上，拼多多女孩是中国大多数老百姓的生存状态。我们拼不起爹，只有拼命。上至996的码农，中到四处奔波的新闻民工，下到送快餐的骑手，我们每个人都在为生存而打拼，男女老少概莫能外。最近帝都顺义几个中招新冠的底层民众的生活轨迹就证明了这一点，为了生存，他们已经拼尽了全力。西哲·帕斯卡尔说，人只不过是一根芦苇，是自然界最脆弱的东西。这根芦苇，一场水灾，一场火灾都足以致他死命。但是即便如此，也要做一根有思想的芦苇。我们的全部尊严都在于思想。今日小寒，让我们像关注自己一样，关注寒风中瑟瑟发抖的小草，遇到路边摆摊卖菜的老人买一把，遇到寒风中发传单的小孩接过来，让他们在寒天中少站一会儿。遇到送餐迟到的骑手，不要动不动就发脾气给差评，你的一个差评就可能砸了人家的饭碗。要知道，这些人中没有一个是官二代、富二代。一篇题为《劳动致富但致死》的网文这样写道：对于拼多多官方账号的回答，我是赞同的。随便看看前几天北京疫情的流调，看看那些深夜还在做文案24小时随时待命的小白领，你就知道这的确是一个用命换钱的时代。但这不是资本的问题，而是社会的问题。我们都知道，这2年美国一直跟中国打贸易战。为什么要打贸易战？根本原因就是为了拒绝不公平竞争，为美国企业和工人创造更多的就业机会，让他们每一个愿意自食其力的人都能通过劳动致富。而我们这些年在国际市场的优势，说到底不过是像拼多多员工深夜无偿加班一样的低人权优势，即廉价劳动力优势。而廉价劳动力的本质就是劳动不能致富，哪怕你再怎么拼命，也不过是维持基本生活而已。即便如此，随着疫情肆虐，各地防控措施的一刀切，很多企业没能扛过封城期间经济停滞的76天就倒下了。更多企业在一刀切的防控中艰难求生，而企业艰难的直接后果就是员工艰难，很多员工被末位淘汰了。近1000万的大学生毕业就面临失业，更多员工像拼多多员工一样深夜加班拼命工作，不知道哪一天就会倒在岗位上。其实面对激增的失业率和艰难求生的中小企业，国家完全可以通过提高居民保障来解决消费的后顾之忧，可以定向扶植中小企业，可以改善营商环境，留住更多优秀企业和岗位。可是每一次发生冲突的时候，我们都战狼思维挂帅，一定要奉陪到底。结果随着营商环境的恶化，越来越多像明基、甲骨文、三星这样的优秀企业一个接一个的撤离了，就连很多民企都连人带设备搬到越南去了。其实奉陪到底大打出手的后果早就显现，比如上半年风风火火的地摊经济，比如后来热议的内卷化，比如马云天天挂在嘴边的996是福报，比如媒体天天鼓励大学生去农村创业，比如现在拼多多员工的加班猝死。
一篇题为《中国融入世界，请勿与双休脱钩》的网文这样写道：网络上面很早就有这个段子，1994年前后，中美入世谈判最艰难的时刻，美方突然向中方提出，在全世界都实行双休日的今天，中国必须尊重人权，也给中国人双休日，并把这一项作为入世条件之一。于是1995年5月1日后，中国开始实行双休日工作制。25年来，我们充分享受了与世界接轨的红利，快速成为世界第2大经济体。我们的工业、农业、科技、教育、医疗和世界发生着越来越多的密切联系。在当前局面下，让我们与世界脱钩是一个难以想象的灾难性命题，但我们却在有一个方面与世界渐行渐远，那就是有越来越多的中国企业不再给劳动者双休及每周工作40小时的待遇。2020年12月29日凌晨1点30分，乌鲁木齐拼多多的多多卖菜事业部员工23岁的女孩张某在下班路上突然倒地，经抢救无效去世。多多卖菜业务是拼多多内部孵化的新兴业务，主打次日达配送，业务范围覆盖多个2、3线城市。可能圈外人还不太了解多多卖菜的情况，业内人士科普说，这位女孩所处的多多卖菜业务线实行的是硬核奋斗模式，即13天休1天，每天工作时间不得低于10小时，每个月硬性要求工作时间不低于300小时。这种要求当时已经在互联网圈炸圈了。如果说996是没人性的，恐怕拼多多的硬核奋斗模式连兽性也不如了吧。事发后，拼多多光速地与死者家属达成了和解，并火化尸体，病理检查都没要。一位西安邮电大学的本科毕业生在拼多多的卖菜岗位上就这么无声无息地牺牲了。但作为一个公共事件，舆论肯定不会那么快就忘记。于是1月4号，拼多多知乎官方账号上的那番话将公司送上了火山口。作为官方表态，这番话当然是臭不可闻，事后也找到顶锅的临时工，但这番话之所言大致不虚，底层的人民确实很多都在用命换钱。但这是个社会问题，也是资本的问题。互联网公司员工加班多是人所共知的，已经普遍形成996工作制。2年前，互联网上曾对996和马云的福报理论有过声讨，但这一问题并未得到解决。一方面，互联网公司之间竞争激烈；另一方面，劳动部门对劳动法的实施没有强制力度，甚至放任不管。劳动者因此毫无维护自己不加班或少加班权利的底气，最后只能无奈地将个人维权转向了加班需要给加班费这一底线上。互联网公司也因此视加班为理所当然，至少他们给钱。互联网行业如此，其他行业企业和一些地方政府机构领导也开始将加班视为正常，连钱都不给的大有人在。有的管理者还会带着骄傲的口吻讲述他们的部门是如何5+2黑加白的。中国制造业从来不缺血汗工厂，中国劳工的人权保护状况在世界上的排名并不那么好，也是事实。这些年来，我们对劳工的保护不仅没有进步，部分行业反而有恶化的倾向。作为美国上市公司的拼多多，此次员工猝死事件的舆论风暴，一旦在政治正确、重视人权的
国际资本市场引起蝴蝶效应，对于拼多多来说，那将是不可承受之重。这也是他们急急忙忙与死者家属和解的原因。其实，如果美国资本市场对中国上市企业统一做出具体的劳工权益规定，要求落实劳工双休和每周40小时工作时长，可以预计中国的互联网公司及其他在美国上市的企业必然会忙不迭地全单照办。加强劳工权益保护是世界大趋势，是世界各国政府都越来越重视的问题。中国经济越发展，人均 GDP 越高，世界对中国劳工权益的保障要求也就越高。长久以来，劳工权益一直是国际社会关注中国的一个重要指标。随着中国经济的崛起，劳工权益已经是世界各国与中国开展深度经济合作经常提到的前提条件。996、5+2、黑加白，这些侵犯和漠视劳工权益的工作制度必将越来越被文明社会所鄙弃。如果我们想融入这个世界，请勿与双休脱钩。在保护劳工权益问题上，不主动与世界接轨，那么我们始终都是国际社会中的一个异类，随时有可能被世界抛弃。以上是今天的微言微语，我是桑宇。似乎是要解释标题所称的奇怪。文章开篇说，在将中国称为系统性竞争对手1年半之后，在欧洲议会刚刚通过一项决议，谴责对新疆、维吾尔、哈萨克和吉尔吉斯少数民族的强迫劳动。12月30日，由德国担任轮值主席国的欧盟与中国宣布完成双方投资协定的谈判。协定此后还需经欧洲议会和27国代表的最终批准，而目前围绕这一国际协定未言之隐和争议的数量之多也实属罕见。然而，协定是在德国总理默克尔主持之下完成，这一点并不出乎意料。默克尔执政长达16年，为德国的商业利益，任内曾11次访问中国。在去年9月14日，当欧洲有关华为的争议正盛，中欧莱比锡峰会被取消，而彼时特朗普正试图孤立被美国精英普遍视为威胁的中国时，默克尔曾肯定表示，与中国发展良好的战略关系很重要。作者写道，如果默克尔可以为自己力挽中欧关系陷入困局而自豪，为自己在轮值欧盟主席任内达到这一高峰感到自豪的话，那么更可以说，与欧盟达成协定对于北京是一大好消息。而此时，中国外长王毅走访欧洲，寻求拉近关系效果不彰的影响犹在。在美国即将就任的拜登政府呼吁增进跨大西洋两岸团结一致对中时，欧盟与中国宣布签署投资协议，显然释放出强烈的不和谐之音。中国官媒高调报道协议的达成，新华社12月30日社论中盛赞是双方加强经济关系迈出的坚实一步。社论没有谈及协定中有关的争议细节，以及未来在批准过程中可能存在的变数，而突出强调双方为互利共赢而克服分歧所做出的共同努力。深具民族主义色彩的《环球时报》评论则更将北京置于中心，甚至将该协定视为是给中欧乃至世界的新年贺礼。同时，环时的评论也顺带批评那些无休止谈论地缘政治和价值观的人，称公众真正关心的是和平发展。作者就此说，社评将北京的外交政策简化为单一的人民发展，无疑是有所遗漏。而真正的事实是，中国的战略目标一直是试图分裂对手的联盟。作者接下来转入欧洲对协定的评论。俄欧亚研究中心在布鲁塞尔的创始人兼主任法伦就此评论时，首先指出欧洲国家面对中国的不团结。他强调，目前除了所有其他的商业考虑之外，北京主要的战术目标可能就是推动美欧关系的裂痕，而布鲁塞尔本身对于实现这一目标显然做出了贡献。
面对质疑，欧盟执委会主席冯德莱恩为协定签署辩护说，中欧协定仅仅使得欧盟达到了中美贸易协定第一阶段的水平，而价值观正是欧洲议员及多个成员国批评的主要议题之一。比利时前总理2017年曾角逐欧洲议会主席失败的亲自由派议员维尔霍夫施塔特12月30日发推特谴责新疆的强迫劳动，并对中国就人权和劳动法的表述表达质疑。欧洲议会与中国关系小组主席来自德国绿党的比蒂科夫也对中国承诺放弃强迫劳动表示怀疑，指北京作为国际劳工组织创始成员国，目前仍未批准该组织有关禁止强迫劳动的公约。比蒂科夫说，可笑的是欧盟和柏林仍将投资协定签署视为是一项成就。他批评协定赶在波兰即将接棒欧盟轮值主席之前仓促完成，违背了与拜登政府协调一致的承诺。美国经济研究机构荣鼎集团编辑、德国马歇尔基金副研究员巴尔金12月31日在外交政策杂志的文章中就表达了美国的不悦。他说，至少协定达成的时机很奇怪，很难不认为该协定是对未来美国新政府的冷落。由此分析，美国其实与中国一样，都更加关注协定对于跨大西洋关系的危险影响，并推测欧洲人的意愿是希望通过在中美间扮演战略调解来增强自身在全球的影响力，而欧洲的这一意愿被批评者指为过于天真。作者接着分析指，特朗普的救市孤立主义做法对于欧洲的精英们产生了负面影响。随着中美战略对峙的加剧，布鲁塞尔的做法似乎是试图向一个特朗普支持者仍然为数众多的美国传授要有所控制以及多边主义。而欧洲人对跨大西洋两岸关系的未来日益感到怀疑的同时，欧盟也在巴黎的推动之下尝试在对中关系上恢复自身的战略地位。同样出席12月30日中欧协定完成视频会议的法国总统马克龙是热切主张加强欧洲在全球战略地位的积极推动者。在默克尔卸任后，他希望能接续推动这一良性发展，而当投资协定预定2022年最终获批时，恰逢法国将接棒担任届时1到6月份的欧盟轮值主席国。毫无疑问，中欧投资协定的作用远超出其本身内容。协议似乎也在向美国最强硬的人士发出信号，即没有回旋余地的非黑即白做法可能会导致灾难。作者提到，尽管1月1号刚刚轮值欧盟主席国的葡萄牙计划将组织欧盟与印度的峰会，以展示欧盟的战略自治，但是拉近与新德里的关系并未确定就足以阻止在南中国海上中国的战略风险，而目前只有美国客观上是唯一能够有效质疑中国的国家。台湾海峡的紧张局势也是如此，台海两岸目前的紧绷局势已上升到对世界民主制度的维护与挑战。各位听众，周末版的法国各报头版关注的主题各有侧重。法国新冠疫情似有抬头趋势，政府重新调整策略，加快疫苗接种步伐，这是《费加罗报》关注的焦点。十字架报重点报道了刚果独立英雄首任总理卢蒙巴遇刺60周年后，其遗骨将返回故土的消息。解放报突出的主题围绕连环杀手和少女强奸犯福尔尼雷的前妻以同谋罪正式受到起诉的消息展开。世卫组织前往中国调查新冠病毒起源的使命再次遇阻，以及中土引渡协议继续引发土耳其维吾尔族群恐慌，则是关于中国话题的主要内容。新冠病毒大流行1年之后，世卫组织前往中国调查病毒起源的打算再次遇阻。费加罗报在报道相关消息时指出，新冠疫情在武汉爆发1年之后，大部分线索已经蒸发，但是北京依旧认为风险过大，从而阻止世卫组织调查团的10名专家前往调查病毒来源。
中国外交部对此作出颇具政治色彩的解释，指出探索病毒来源是一件十分复杂的事情，为了确保国际专家组在中国顺利展开工作，必须遵循必要的程序，并作出具体安排。《费加罗报》指出，在阻止世卫组织前往调查之前，北京曾表示要限制专家组的行为，要求科学家的分析数据要建立在北京展开调查的基础上。中国同时对世卫组织调查组是否能够前往武汉持模棱两可的态度。对此，受到北京支持的世卫组织总干事谭德赛表示非常失望。报道引述法国智库蒙田学院资深研究员顾德明的观点指出，从目前情况分析，中国拒绝世卫组织展开调查，说明他要掩盖某种事实。费加罗报指出，1年来，中国竭力否认大流行病源自本国，当局不断改写历史，以推卸一切责任。随着新冠病毒源自实验室泄露事故说法的再次出现，北京对世卫组织的调查更加敏感。周三刚刚辞职的美国国家副安全顾问伯明上个星期与全球多名政界人士举行视频会议时表示，有关新冠肺炎源头最可信的说法是病毒从中国科学院武汉病毒研究所漏出。出席视频会议的英国前保守党党魁施志安随后向《每日邮报》披露，相关消息源自一名目前在美国避难的武汉实验室的前科学家。世卫组织的一些成员似乎也在私下表示，不排除病毒源自实验室失误的可能。费加罗报指出，北京对相关问题颇为敏感。12月底，报道武汉封城情况的公民记者张展被判处4年监禁。法国战略研究基金会亚洲项目主任尼凯则认为，中国的体制没有改变，贪腐现象始终十分严重。中国没有针对市场卫生的严格检查，没有汲取过去的教训，市场继续出售任何动物。因此，没有理由不相信1-2年内还会出现其他新的病毒。此外，十字架报继续报道中土引渡条约引发维吾尔族人忧虑的消息。报道指出，土耳其议会批准中土引渡条约的前景令当地维吾尔族群陷入恐慌。他们中的许多人担心将失去土耳其当局的保护，一小部分人连续第10天聚集在位于伊斯坦布尔塔拉比亚区地段的中国领事馆前，试图探听失去联系的亲人们的消息。有些亲人失去联络已长达数年时间。在该国生活的5万多名维吾尔族人则担心，一旦土耳其议会批准2017年与中国签署的中土引渡条约，他们将面临被遣送回新疆的威胁。目前，土耳其的维吾尔族社团正在努力劝阻该国议会批准此一协议。另据回声报报道，中国制造商小米打算利用在欧洲的良好发展势头，推出价格低廉的 5G 智能手机，从而成为首家推出价格低于250欧元 5G 智能手机的公司。小米得以顺利发展，与华为的困境不无关联。各位听众，以上是本台今天的法国报纸摘要节目，由刘芳选播，感谢收听。